地自弘，治水有方。哪个地方哈？对，所以我们会以什么？以主要的流域啊，主要流域的时候，因为赶不及哈，天空变化，会去引着聚落。所以咱先救聚落就对了吼。好，啊，所以比如讲流域治理计划，那要未治理完成，会去溢水嘛，吼，会溢出来就对吼。啊，去用的一个步骤。啊，比如讲，我就以一个例子来讲，叫做有材寮大排。啊，所以咱先要救有材川就对。所以伫顺有材寮大排的顶游，吼，迄水的时候，先啊甲引入来倒位，引入来较地势地外的产业所在。其实已经做到真成功吼。比如讲，我们在地自弘最成功的案例。就是后背冰河厝吼，迄个志洪池，啊，盖就是口尾已有志洪池，啊，这么过来就是北港吼，要做这志洪池了吼。啊，其实这志洪池的概念吼，买当用伫安怎抢救部落不要淹水啦。啊，抢救部落不要淹水的话，我们就必须在主要的流域，在中游的某一个段落，好，某一个段落的话，和这个水的形成引入来的引入来产来的，它会有一条疏洪啊。所以它有一个疏洪的概念，先得伫产来的，卖互这个产安怎水伊要走入来，要流入来，这有材料大排都无材料流嘛，水无材料缩起来嘛。想甲靠水利署的署长吼，伫有材料，将对有材料大排这吼，伊记就落来看2摆，好，所以其实的话，他们也已经有做过研究啊。我们大概顺迄有材料大排啊，我甲署长嘛拢有亲身落去行吼，啊嘛知影讲哦，地势较低，啊利用这么地势较低的产哦。吼，利用地势较低产，伊本地着饮水的所在的时候，然后甲有材料大排边啊，哦然后伊要安怎分洪就对啦。啊，比如讲若水退了后的时候，啊，这个吼，这伫面桶底水的时候，地势地瓦底水的时候，再搁流落来喏，流落有材料，所以伊一定要伫有材料大排临近地势地瓦，这个真的是改善足多的，改善啊有够多。但是我有发觉到吼，咱婚姻关的中部这线的时阵吼。目前的时阵拄着落大雨内底淹水，还阁是足严重。美工大排嘛是啦，有材料大排吼，这几条主要的流域淹水还是相当的严重。啊，然后看起来呢，你要现场看到对啊，一片汪洋大海，田拢喏，田拢阴嘛，叫田嘛看不到田，路嘛看不到路。其实这嘛真危险的对啊。后来的话会觉得硬体工啦，这个硬体工的治理工程，既然走得这么样的缓慢就赶不及了，赶不上的话那倒不如我们就推什么在地自弘的一个那如果我能够在连任来讲的话，这件代志在地自弘这个概念，而且播走这个在地这个自弘的农地这所有林这个是我提出来我的政见嘛。如果连任的话，我就来主推这个。那咱的农民啊，还是讲咱的在地人都卖干那一点嘛，好像嗷嗷待哺，一直在等流域中的治理计划赶快做到我家前面这一段。我家的门前本来是小河，现在都变成大河。然后在跟班嗔嗷嗷待哺的等，不如怎么样？我们另外再开辟一条治水的途径，就是在地自弘。本身它就是一个分流的概念嘛，而且是暂时储存甲农地甲救嘛，甲救安尼啦。就下半年，因为咱台湾的风台期拢伫下半年，或者在毋是1、12个月都来做风台，伊大概拢伫下半年，所以我们只要把那块田地的话留半年留下来，扮演一个在地自弘的功能这样，该给的补偿我们一定要给地主。好，在地自弘，治水有方。哪个地方哈？